上学的时候欺负过一个小女孩，说她整天穿白袜，脚丫子胖臭。小女孩气哭了，说长大后一定要把脚丫子塞我嘴里，让我尝尝臭不臭。结果6年后，她竟然空降成了我们公司的女总裁。见状，我慌了，她不会真的把脚丫子塞我嘴里吧？那可太好了。 此时我正坐在工位玩着蜘蛛纸牌，身边的同事见状急忙提醒我：“老顾，别发呆了，公司今天新来了位女总裁，听说还是位冰山美人，小心摸鱼被抓到。”我淡淡一笑，哈哈，知道了，谢了老弟。一小时后，一位高挑曼妙的身形走进大门，她拥有的是一张娃娃脸，似乎是怎么长都长不大的那种。她用一对清冷的美眸扫向楼层内所有员工，剑影出现的那一刻，吸引不少人的目光，几乎全员工抬头看了眼新总裁。可唯独我低着头专注做自己的事情，她的目光逐渐被我吸引。当看清我侧脸的那一刻，她整个人直接愣在了原地。原本清冷的眸子变得柔和。 长长的睫毛眨巴眨的，看上去近多了几分呆萌。我洁白的侧脸似乎让他想起什么，我感到背后有目光注视，下意识的回头看了一眼。当看到美女总裁的脸颊时，我直接人傻了。倒不是为其美色所惊艳，而是我认识这位女总裁。我清楚的记得她是自己的高中同学，还是经常被自己欺负的那个小女孩。那时她是一个可爱的女生，我清楚记得她叫柳如烟，是一个天才学霸少女。一年可以学习别人三年的所有内容。记得当时才高二，柳如烟暗恋自己，终于有一天她向我表白了。她娇滴滴的出现在我面前，小脸红的像个泡泡茶壶，并且礼貌的送出了情书。但我嫌她整天穿 穿白袜，脚丫子肯定胖臭，便摸摸脑袋拒绝了。但没想到我的好心拒绝换来的是柳如烟含泪奔跑在楼道上。当时的小女孩哭得稀里哗啦的样子，成了我高二记忆犹新的一件事。此时我心里嘀咕着，应该没认出来吧？我当初拒绝了她，该不会真的把脚丫子塞我嘴里吧？要是真敢塞我嘴里，那我希望把她穿过的白袜也塞进去。柳如烟这时从我身旁经过，沁园新提的清香萦绕在我的鼻尖。不过我盯着电脑假装认真工作，生怕被柳如烟认出来。只是我没注意到，柳如烟经过我时将小手背在后背微微扬起了唇角。她来到了自己的办公室，等坐下来才重重的呼了口气。当总裁真的好。 随后又不顾形象的把高跟鞋甩掉，偷偷拿出几颗藏在兜里的QQ糖，撕开塞进嘴里，像个小孩子一样。那小表情就是一脸的享受。这是高糖食品，柳如烟的父母可不允许她吃，所以只能偷偷的。虽然背地里有些皮，但她在管理这方面还是别具一格。她能当上这个总裁，不仅仅是因为她爸有钱，更因为她是个超级学霸。10岁初中年级第一，13岁高考罢考，15岁跳级清华毕业，18岁被破格安排成为分公司董事长。不过她还是觉得命苦，才18岁就要来胜任人家40岁老头的职务。虽然说学业一路顺风，但是在高中却发生了一件令她难忘的事。 他喜欢上了一个男孩子，并且花费了很长时间琢磨怎么跟人家告白。记得那是一个早晨，他看到温暖的阳光打在我洁白的侧脸上，我那灼灼生辉的颜值让柳如烟沉迷，小鹿乱撞。也因为那次暗恋，他在高二时的学校排名掉了，从永远的排名第一下降到了第二名，可就算这样，我还是拒绝了他。当然，他知道我是在对他好。如今又见面了，而且还是以这种特殊的方式。他渐渐回想起跟我的过去，小脸腾的一下就红了。这时秘书没有敲门，突然进入，吓了他一跳。柳总，你怎么了？发烧了吗？柳如烟像是炸毛的小猫，立刻坐正身子，穿好高跟鞋，正襟严肃道：“没事，下次 进来记得敲门，收好情绪后，柳如烟似乎想到什么，目光流传，轻轻问了他一声：“外面那个男生叫什么名字？”他想要确定身份，于是又指了指玻璃外。秘书顺着白皙的手指看过去，他叫顾晨，是新来的食品审核员，才工作半个月，不过挺认真的。柳如烟闻言兴奋地瞪大双眼，随后对着秘书说道：“2分钟内我要顾晨的全部资料。”秘书像是听到什么不可思议的事，但也不敢多问，应了一声就下去。时间一直到10点，我忙累了，伸个懒腰，打个哈欠的同时看到对面的总裁办公室走出来一位曼妙的倩影，白皙光洁的大腿踩着鲜艳的高跟鞋，她目不转睛地拿着卡通 水杯，对准饮水机灌入温水。这是不少同事既惊艳又好奇。哇塞，总裁的小水杯好精致啊！等等，总裁办公室不是有独立的饮水机吗？为什么一定要出来倒水？饮水机的位置就在我视线前。我看着他随意的样子，应该是没认出我来吧？这是好事。然后我继续敲着电脑吃着薯片，而我没注意到柳如烟的余光缓缓朝我移来。审核视频并不枯燥，公司推送的视频中总是出现一些新奇的东西，就比如某个男人表演吃黄桃罐头，最后还发出嗲嗲的声音。我看到这个后脸上露出鄙夷之色，手起刀落，直接给删了。接下来又是一个女生穿黑丝卖弄的视频，我仔细的观察了 了一回，陷入思考，到底是限流还是驳回？就在注视屏幕的期间，我发现有一股沁园新提的香味悄悄绕到身后，紧接着美少女小巧柔软的下巴落到了我的肩膀上，鲜艳的樱桃唇微张，你看起来很专注吗？忽然耳朵旁吹来一口香气，这温和的呼吸让我一滞，同时身体一软，我扭头才发现是柳如烟。不知是什么时候绕到后面的，悄悄的将小脸与自己靠得很近很近，上班看美女被抓了个正着，这让我有些心虚结巴。虽然事实并非如此，但是她突然出现在后面，就有些过分了。真是莫名其妙，吓人一跳。不过她那侧颜真的很美，如果是普通男人的话，估计早就忍不住 轻易跑了。等等，我从刚才柳如烟的声音中居然听出了浅浅的醋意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先是回答了他，别误会，我们审核员仔细审核每一条视频，这就是我们的责任。我自认为找了一个很棒的理由敷衍，而柳如烟微微一侧，好看的眸子盯着我闪躲的眼睛。臭男人，我被盯得有些发毛，连忙说道：“总裁，我还有事要忙。”我真希望柳如烟赶紧离开，担心注视久了被认出来是高中同学，可她并没有走，反而嘴角笑得更开，脸蛋上浮现出浅浅的梨涡。欲擒故纵道：“哼，我感觉你好眼熟，咱们是不是在哪认识？”闻言，我一呆，看着他的眼睛，强行找了个理由，哈哈 大家都说我长得像遗燕，所以你觉得我眼熟也很正常，不是？我很随意的摊开手，表示没有什么大不了。但柳如烟却没忍住笑了。顾同学，你真逗，虽然你长得确实比遗燕帅，但是拿这个当理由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柳如烟18岁，不仅有稚气未脱的脸蛋，更有
那甜美如婴儿般的声线，轻轻一笑便让人心神荡漾，这让我不禁呆了两秒。哈哈，你搞错了吧，我试图最后再挽救一下。柳如烟当即逢场作戏，哼，我怎么会搞错呢，当年就是你抛弃我的，让我哭了整整一个晚上，眼睛都哭肿了，哼，臭男人。闻言我瞪大双眼，哪怕是有36年的阅历也不免内心一惊，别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胡说八道。看着我吃了苦瓜的表情，柳如烟才调皮的吐了吐小舌头，那些话当然是胡说八道，不过是他添油加醋罢了，就是为了气一气我。这时身边的同事们都惊呆了，原本他们以为女总裁是来查我有没有摸鱼，可没想到两人居然还是同学关系，而且女总裁还是恋人未满就被抛弃的人。柳如烟见状又眯起笑，打起坏主意，顾同学，公司最近很忙，为公司考虑，你可不可以多加一个小时的班呀？我撇了撇嘴，为什么一定要我加班？柳如烟勾起唇角，脸上浮现出一抹桃红，嘻嘻，正好可以跟我一起下班哟，开不开心？闻言我瞪大眼睛，开心个鬼啊，感觉自己要被他缠上了。论年龄已经是大叔的我，对这样的小女生可不感兴趣，不过少女的笑容的确很甜，甜得掉牙，大叔也会融化的吧。随后我应道，这也不是什么大事，加班就加班吧。柳如烟这才心满意足，蹦蹦跳跳回到了办公室。柳如烟仍然喜欢着我，但不再是过去那么怯懦，她已经很勇了，她发誓这次一定要抓住机会将我彻底攻略。柳如烟走后我感到一阵头疼，怎么摊上这丫头了，当条咸鱼怎么那么难。我还没恢复情绪，同事们却又炸开了锅，我看错了吧，不是都说新来的女总裁是冰山美人吗，我看分明就是邻家小妹啊。老顾你可以啊，还泡过女总裁，回头教教我呗。我白了她一眼，心想着长得像我一样帅就行了，随后便做自己的事了。虽然加了一个小时，但也不是不能接受，只要下班的时候提前走就不会被他缠上了。就这么干，此时我正坐在工位加班，有些瞌睡，于是拿起杯子打算接一杯咖啡，可刚要起身，忽然肩膀上传来柔柔软软的力道，将我按回到座位上去。晨晨你坐下，让我来帮你泡咖啡吧。话落我手里的咖啡杯被人伸手接过，闻言我顿了一下，晨晨是什么玩意，微微扭头才发现女总裁居然又神不知鬼不觉出现在了背后，她脸蛋上洋溢着笑意，就像是活泼的邻家小妹。什么鬼，原来她一直都在我身后吗？明明记得她一直待在办公室来着。还是我自己来吧，我可不想麻烦她，更不想扯太多奇怪的关系，然而却被她又一把夺了过去。这有什么关系，我是老板，关心员工难道不是应该的吗？我看着他天真烂漫的脸蛋，满脸黑线，那你倒是去关心别人了。他又轻轻拍拍我的肩膀，随后亲自倒过了一杯温咖啡，缓缓地来到我的跟前。我点头接过，谢谢啊，总裁你忙吧。我真希望柳如烟只是来泡杯咖啡的，然而他却不经过同意的拉了一个板凳，嗖的一下坐在了我身边。工作一定很枯燥吧？那我来陪陪你呗。他又眨了一下好看的眸子。闻言我满脸震惊，我现在可以肯定，柳如烟并没有因高二拒绝而讨厌自己，反而因为我成为他手下的员工更加乘胜追击。工作对我来说很有趣，我不枯燥。我顽强地解释道，但柳如烟是怎么劝也劝不走。就像一只不投食就一直处在原地的小奶猫，同事们时不时抬头羡慕的不得了，议论的大多是顾晨这个钢铁直男这么不解风情，总裁明摆着喜欢他就看不出来吗？要是我早就答应了。我正在点鼠标，而柳如烟则安静的坐着。终于他开始忍耐不住寂寞，可以一边工作一边聊天吗？晨晨，不要这么叫我。我满脸通红的看着他，他略一思索，那叫你顾顾还是顾晨晨？我最后妥协了，算了，还是晨晨吧。随后柳如烟点点头，自顾自的回忆起过去。晨晨，你还记得高中那段时光吗？那个时候我特别喜欢看你打篮球，尤其是单手扣篮真的超帅的，被美少女夸赞，我难免内心还是有点小激动的。见状他坐正姿势继续说道，我记得那是一节体育课，天气很热很热，你打篮球满身是汗，很多女生都为你尖叫，你起跳飞跃然后扣篮，最后单膝落地收场，实在是太帅了。我额头上出现一根黑线，也就那样吧。我回想起那节体育课其实还挺尴尬的，那次投篮原本想以一个帅气的姿势扣篮，但是中途却失误，最后导致单膝下跪磕到地面上，所以我都不好意思提起这件事。柳如烟不知道我在想什么，又继续道，还有呀，晨晨你超有爱心，每天放学我都能看到你投喂流浪在外的可怜小狗狗，他就喜欢有爱心的阳光男孩，我简直满足了所有条件，所以他才不能自拔。但这又让我尴尬了，回想起一放学就投喂流浪狗的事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高二的时候有一条很凶的流浪狗，一放学就经常跟着我跑，不给投喂他就追，有一次还追到家门口了，所以我才每天放学给流浪狗投喂一遍。聊了一会，柳如烟似乎是想到了什么，于是降低声音看着周围的员工悄悄地问，顾晨，悄悄告诉我，你在这里有没有喜欢的女生，我可以帮你去表白哟。他虽然是一副为我着想的样子，但是语气却是带着十足的醋意。我若有所思地盯了他一眼，才不相信他的鬼话，如果真的告诉他这里有喜欢的女生，估计第二天就会被请去分公司。不过我还是微微一笑，有啊。柳如烟本来只是想试探的，但是没想到还真有，于是小表情立马刷了下来，奶凶奶凶的，谁？看着他那副紧张着急的模样，我就想笑。柳如烟被我不厚道的笑容吊住了胃口，小脸蛋气得鼓鼓的。我就不告诉你，略略略，我吐了吐舌头。柳如烟见状更是气得不行，哼，不告诉我拉倒，臭男人，略略略。他也立马吐舌头回击，他记住了，回头一定要好好调查。又过了一会，对方移了一板凳，姣好的身躯慢慢靠了过来，你身上的樱花香特别好闻。随后就是小鼻子在我衣服表面猛吸了一口，好喜欢你的味道。闻言我满脸黑线，想要靠近自己就算了，这都什么烂理由？而且我并没有喷什么香水啊。渐渐的柳如烟困了，慢慢的朝一边倒去，我底下什么东西都没有变，担心她瓷白的小脸会撞向桌面，于是很随意的伸出手掌接住了她的脸蛋，渐渐的开始听到她说甜甜的梦话，顾晨，这次不准喜欢别的女孩子，不要再拒绝我好不好？睡梦中声音虽然有些模糊，但是回想几遍仍然能够清晰听出来。我抿唇一笑，没有太在意，没答应也没有否认。时至下班前一小时，由于我要加班，所以别人5点走，而我必须6点。同事李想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意味深长道：“老顾啊，你还年轻，遇到机会就要好好把握，平时多主动点，下半辈子就不用努力了。”我看
着对方贱兮兮的笑容，额头上出现三条黑线，这都什么跟什么，我才不要被包养。李想见我如此不可教的样子，只能摇头走了。年少不知富婆香啊。又过了一段时间后，公司员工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我看了看钟表，马上就要到六点了。看着还开着灯的总裁办公室，说明柳如烟还没走，他将自己留到六点肯定不是什么好事。时间一分一秒过去，终于吉时已到，六点整，我起身盖好电脑立马走人。只要跑得快，爱情就永远追不上自己。而且回家还有事呢，好久没玩游戏了。我快步来到门口，刚要喘口气，就在这时，一只白皙的小手爬在了我肩膀上。晨晨，干嘛走得那么急啊？难道是想故意堵着我吗？甜美带着抱怨的语气传来，我这才发现柳如烟又出现在了自己身后，并且歪着小脑袋。原来她一直守株待兔在这样。上当了！旋即我抖了抖肩膀，找了个理由敷衍，我家里有事。少女听到这里又笑了笑，收好手优雅放在背后。下班了，这里四下无人，也没有摄像头，我们彼此之间难道不应该做点什么吗？闻言我瞳孔地震，这话难道不应该从男人嘴里说出来吗？不过我承认被这样的极品美少女挑拨有些心动。见我护住身体，柳如烟淡淡一笑，逗你玩的啦。下班了，我们走吧。她俏皮的吐了吐舌头。到公司大门时，我发现柳如烟还跟在我后面，并且小嘴里喋喋不休。晨晨今天开心吗？你是坐公交吗？住在哪里啊？我无奈回复道，我骑自行车。不早了，你也快回去吧。少女忽然站住脚跟，小手放在前面，有些扭捏的样子，心里想着晨晨开始关心我了。见我要走，她急忙说道，那个，我的车没油了，所以可以麻烦晨晨送我回家吗？闻言我一脸疑惑，别叠词，好恶心，怎么可能没油了？明明之前我还看着你开出去。我盯着对方的眼睛，想要戳穿他的寂寞，可惜他还是很抱歉的说道，晨晨，你不信的话可以去看看嘛，好不好吗？晨晨，不准撒娇。我立刻制止他卖萌的行为，不然身体都快软下来了。随后我跟着他来到了粉色玛莎拉蒂旁，我倒要看看他的汽油到底剩多少，还真的是一格不剩。他又失落的说，哎呀，最近车烧油真是太高了，没开一会就没有油了，现在油价那么贵，借败家娘们，那你可以打车回去，或者叫别人来接你，我才不吃他这一套，送他回去一路上肯定要折腾什么东西。我转身要走，柳如烟却一把搂住了我的手臂，嘤嘤嘤，晨晨你就忍心看我女孩子家家的一个人晚上打车回家吗？好残忍。紧接着他直接钻进我怀中，小晨晨，我家猫会后空翻，和我一起回家看小猫猫表演好不好？其实我还真不放心他一个女孩子打车回去，毕竟才18岁啊，而且还贼单纯。然而我并不知道他单纯的样子只有我一个人才能看见。最后我实在受不了他的撒娇攻势，一会摇晃着双手，一会又用小脸在我手臂上摩擦，这真是可爱到没谁了，恐怕是钢铁直男也得沦陷。自行车好像不能载人吧，我听说被抓到是要罚款的。柳如烟一激灵，啥？原来你在担心这个吗？小晨晨，你觉得我缺的是这一点罚款吗？柳如烟又鼓了鼓小腮帮子，可爱极了。见状我一脸无奈，好像罚款对他来说还真不是什么大事，听说还要被扣留，这话有些效果了。他放开手，拇指一搓，思考了一会，最后抿了抿唇道，那如果交警叔叔逮到我们的话，你就先跑，我来断后。不用管我的。我听后立刻露出一副看小傻子的目光，说的还挺励志的，不过如果真的被带住扣留的话，我才不可能丢下他一个人不管。可是我家住在大学城，咱们不顺路吧？大学城？那太巧了，就说我们有缘嘛，我正好也住大学城。耶耶耶耶个锤子。其实劝阻走他的方式有很多，不过我永远都叫不醒一个装睡的少女。随后我来到了电动车旁，柳如烟有些没好气的看着我，没错，为了摆脱他，我撒谎自己骑的是自行车，不过电瓶车也明确不能带人。上车之后我控制方向，柳如烟则侧身缓缓坐在后面，俊俏的小伙子与极品美少女坐电瓶车同框画面，当即引来了不少人的目光。车子发动后，柳如烟靠在我的后背上，她不好意思抱住我，因为有前车之鉴，生怕惹我生气了。但车子才开动了一会，我却率先开口，柳如烟你干嘛不抱紧我？我目不转睛毫无波澜，但柳如烟却睁大眸子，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她就像是接受大哥哥施舍糖果的小女孩，满脸欣喜。我却讲出来了自己的理由，不然你一松手不小心摔下去，我还要负责任呢。柳如烟这才有些小失望的乖巧点头。就这样，她伸出双臂将我抱得紧紧的，脸贴在我的后背，说什么也不松开了。从高中时期，她就一直幻想着与喜欢的人抱在一起，直到现在才实现。不过也不算迟，几分钟后马上就要到达大学城了。此刻我正在等一个红绿灯，等待间身旁的一辆汽车却传来躁动的声音，驾驶室的人也跟着音乐起舞，染着黄毛的青年司机随着节奏走好。无意间看到了对面的我，发现这家伙居然长得比自己帅，可惜骑的却是电动车，一看就是刚刚踏入社会奋斗的愤青，这让他勾起了唇角，把车里的声音开到更大。不出意外，我被难听的音乐吸引，与驾驶室的黄毛对视一眼，但表情毫无波澜。有着36年阅历的我一眼就看出了黄毛车型，虽然看上去帅炸天，但是最高价却只要10万块就能买到，这种价格根本进入不了豪车的行列。我并没有在意，而是将车缓缓地向前开动一点，后座的极品女总裁柳如烟便出现在黄毛的视野中，而且还抱得紧紧的。这一刻黄毛傻了，同时他也酸了，人家骑个电动车都有这么漂亮的女朋友，自己开个剪刀门居然还找不到，这简直气死个人。绿灯亮起，我勾着唇角迎风而去。我们的目的地是大学城里的一个小区，可大学城的夜市却吸引住了柳如烟的目光。咕咕咕，她的肚子叫了，于是又贴着我后背轻声道，晨晨，这里是一个大排档，很热闹，能进去吃完东西再回去吧。人家好饿了，不去，我只想赶紧回家，才不想陪她。女朋友哪有游戏好玩，而且我也不缺女朋友，好不好吗？晨晨，人家肚子饿饿，晨晨肯定也饿了吧，就一起去吃一顿吧。很快哒，忽然她又在身后轻轻摇晃，那萌萌的声线在我心口荡漾。不得不说，美少女的撒娇是连老男人都无法抵抗的。最后我控制着方向，驶入了大学城夜市。好吧，吃完东西就走，自己的确也饿了。好嘞，柳如烟乖巧的点了点头，然她心里可不是那样想的。很快我停好了车，柳如烟哼哼唧唧的也下了来，哎呀，屁股都坐累了。晚风有些凉快，将柳如烟好看的单马尾摇曳起来。走着走着，忽然一件刚脱下来还带着热气
气的外套披在了他肩上。柳如烟看着外套，惊喜的瞪大眸子，眼袋粉粉的看着我。晨晨，怎么突然对人家这么好呀？而我只是淡淡回复道，我热了呗，不要是吧？那还我吧。柳如烟这时像是护食的小猫，迅速的抓住外套两边不让我取走。不，谁说我不要了？披在我身上，我就不还你了。他很俏皮，内心超级窃喜，他这副模样简直是可爱到爆了，真想把他抱起来表演一个过肩摔。不一会，我们走进了大排档，这里才是真正的人山人海，干饭人的天堂，烧烤、奶茶、关东煮、海鲜等等，总之想吃什么应有尽有。好香啊！哇塞，是臭豆腐耶！小晨晨，我好想吃，可不可以给我买吗？我扭头看他，喂，这个月工资你还没发呢。其实臭豆腐不贵，但是我才不会因为对方一句话就给他买，可不能惯着，是吗？他疑惑道，竟然是因为这种小问题。于是掏出了手机，在屏幕上点了几下。我看着他的行为，还没来得及阻止，手机就突然传来到账信息，叮咚，到账50万元。他又高兴的扬起小脸，好了，这下可以给我买好吃了吧？我又用看小傻子的目光看着他，借败家娘们，回头还是把多的钱退过来。我应着他的要求点了2份臭豆腐。我有些好奇，像你这样的大小姐竟然喜欢吃这样。柳如烟当即对我抛了一个媚眼，嘻嘻，当然了，还有，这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秘密哦，千万不要告诉我的秘书，不然他肯定向我爸妈报告，他们知道又要狠批我一顿。他父母可不允许这唯一的宝贝吃路边摊油炸食品，对身体可不好，但他一直很孝顺，就算吃了也绝对不告诉爸妈。我仿佛抓住了他的小秘密，笑着说道，放心，明天一早我就告诉秘书。你耍赖，不准说。我露出坏坏的笑，饶有兴趣的看着他，不可以吗？晨晨最好吗？他摇晃着手臂，又将小脸往我衣服上蹭。很快，焦香的臭豆腐好了，我双手接过递给了他，烫烫的，呼呼吹了好几下才拿稳。他拿起牙签插起一块，送进鲜红的檀香小口。这一幕十分缓慢，就像是美人鱼含着一颗珍珠，吧唧吧唧的咀嚼。他发出了享受的声音，好吃。小晨晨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他回过神来，才发现我的目光呆呆盯着他，立即不好意思。我愣了一下，也捏了一块品尝。这味道显然也是不错，但并没有小时候校门口买的好吃，所以没吃几口就全部塞给他。柳如烟满怀欣喜，消灭一块又一块，期间一滴油脂不小心落到了光洁白皙的大腿上，黏黏的，让他有些难受。于是眨巴眸子，温声问道：“晨晨，可以帮我擦一下腿上的油脂吗？可以用嘴擦吗？”闻言，我转过头，总感觉这需求与语气有些诱惑，这不好吧？你自己不是有手吗？自己擦，男女授受不亲。见我不帮忙，柳如烟小脸顿时委屈，可怜巴巴的说道：“可是我手里都放满了东西了。”我一看，的确是双手满满当当的，无奈只能抽出一张纸巾。他的大腿不像别的御姐与总裁，他是没有任何遮掩的，纤细的就像两根竹竿，比例超好看。我怀揣着纯洁的心灵，拿出纸巾帮他擦拭，几乎是接触的一瞬间，我感到柳如烟的身体似乎颤抖了一下，就像触电那般，用了两张纸才擦拭干净。我抬头却看见他的小脸红彤彤，埋在领子。我们继续往前走，本想找个卖炒菜的地方吃个饱就行，但柳如烟却非要逛来逛去。不一会又来到了麻辣小龙虾的摊位，柳如烟欣喜的看着满盆的小龙虾，哇塞，我最喜欢吃麻辣小龙虾了。台子上有许多装着小龙虾的盆子，他俯下身来，觉得好玩便伸出手指头到盆子里。等我发现时已经晚了，不出所料玩泼了，他被一只小龙虾夹着白皙娇嫩的皮肤，疼得嗷嗷尖叫。他这才后悔了，转身时便看到手指头上吊着一只小龙虾，我连忙把手里的东西放到桌上，呵呵，好玩吧？我轻轻用手将龙虾的前爪扒开，他手指头这才解放，呼呼的吹了起来，呼呼，好痛呀！嘤嘤嘤，只是被夹了一下，哭的就跟个小孩子似的，不行了，快被萌坏了。我仔细一看，好家伙，还真流眼泪了，眼圈都红了，可以明显的看到皮肤上有红印子，都快破皮了。我接过他的手指头含在嘴里，柳如烟瞬间不觉得疼了，缓缓的睁大美眸，小脸羞红的瞧着我。见状，我立刻解释道：“别误会了，我只是没带创可贴，但口水可以一定程度上的止血，我才不是关心你。”嗯嗯，柳如烟檀香小口应了一声，很是乖巧的样子。嘻嘻，晨晨果然是在意我的。柳如烟看着被我含过的手指，若有所思，渐渐咬起唇，她似乎在想什么奇怪的事。摊外不少人都投来羡慕的目光，吃着美食。忽然，我看到摊外出现夺目的一幕：三位穿着白丝的漂亮女生从身边经过，并且一个个有意没意的对我抛着媚眼，这让我不禁多看了一会。不是因为她们有多漂亮，而是想和她们学习一下穿搭。我又扭头多看了一眼，纯粹是学习一下穿搭而已。刚想收回目光，自己的大腿却被人从底下轻轻踢了一脚。哎呀，你踢我干嘛？柳如烟小脸上一副醋意，哼，你那么喜欢看吗？那我明天上班也穿白丝。闻言我一惊，这公司福利有点高啊。看着对面凶奶凶的模样，我很正经的说道，不准穿。但说出这话我才感觉有些不对，我为什么管他？柳如烟听后露出一副不敢相信的表情，因为我居然命令自己不准穿，这种感觉就好像是属于他的私有宝贝一样，为什么不让我穿？他又一副挑弄的语气，反正就是不准穿，没有理由。我态度很强硬，他才18，穿成那样子给自己看就算了，被那么多同事看见像什么话？对，就是这样。柳如烟这下心里才明确了，咬着唇瓣乖巧回了一句好吧，眸子中充满了欣喜。他感觉自己就像是我的亲妹妹一样，如果穿了会被做哥哥的好好修理一顿。经过这一次，我发现女生是真的能吃，而且她明明腰这么细，却怎么吃都看不见多少起伏。柳如烟捧着这杯温奶茶，又看着我，小嘴吸吮着，就像是小仓鼠一样可爱。她眸光忽然看到对面不远处有一对情侣，正在以交杯的方式喝着
着对方手里的奶茶，超级甜蜜。他感到这种方式十分新颖，所以立即靠近我要求尝试。晨晨，你看那边的情侣好甜蜜啊，我们也像他们那样喝交杯奶茶好不好？好不好吗？他就像是一只小奶猫一样扒拉着我的手，但是我才不会惯着他。你都说了那是情侣之间才做的事，我才没那么无聊。你快点吃，我着急回家打游戏呢。呵呵呵，你这样是永远找不到女朋友的。在被拒绝之后，他又原地跺了跺脚，奶凶奶凶的样子，最后越想越气，又迅速且轻轻地捶了我胸口一下，转身嬉皮笑脸的逃跑了。我感受到他软绵绵的一击给他灌倒了，生气就敢捶我。可他刚转身却被一颗石头绊倒，身体倾斜过去，很明显要与地面来个亲密接触。我眼疾手快，当即搂住了他的腰，再一用力就把他拽了回来，随后娇小的身躯蹬的一声扑在了怀里。柳如烟仰头看着我，小脸浮上了一抹红晕，谢谢。话落又将小脸使劲的埋入我的怀里，用力的吸食我身上的樱花香。再抱一会嘛，他吐着小舌头。哎，柳如烟你做什么？搂搂抱抱成何体统？撒手。等吃饱喝足要离开时，这里却突然下起了雨，不少摊位也因此提前关门，雨越下越大。柳如烟着急的已经牵住了我的手，一块向车棚奔去。雨停之后，我主动牵着柳如烟湿润的小手，我现在送你回家，回家就立刻洗个澡，不准耽搁，听到没？柳如烟感到浑身凉飕飕的，因此并没有听进去我的话，而是牵了牵我的衣角，娇躯有些颤抖，发出喃喃的声音。晨晨，我好冷，可不可以先抱我一下？我看了他一眼，无奈摸了摸他的头发，再张开双臂，轻轻抱住了他。柳如烟感受到我温暖的体温，当时就没这么冷了。在怀里，他缓缓地仰头看着我，语气很虚弱地说道：“晨晨，可不可以奖励我一次呢？”这软软糯糯的声音就像有效的麻醉，让我的头脑有些嗡嗡的，不听使唤的点头，轻轻地低下了脸。柳如烟也很配合地踮起脚尖。然而就在美妙的事要发生的那一刻，意外却发生了。由于二人没注意，抱在一块重心往右倒去，紧接着啪的一声，我倒霉的摔倒在地。哎呀，顾晨，对不起，我太不小心了。你没摔伤吧？晨晨，你流血了，我现在就打120。柳如烟惊慌失措地想着急救，一边扶着我，一边拿起手机拨打电话，生怕出什么事。其实只要处理一下就好，不是什么大事。我又不是明星，没必要破点皮就上医院。于是赶紧阻止他：“柳如烟，不用上医院，我自己可以。”但他却很霸道：“不行，这都流血了，怎么可能不上医院？先别乱动，免得伤口拉大。120马上就来了。”我无奈扶额。这个时候，柳如烟怎么劝都劝不动。不过这样倒更像一位真正的霸道女总裁了，可声音还是软软的，难过的样子。不久，急救车赶来，看到流血的这一幕，立即把我抬上了床。但是当看到流血的伤口时，几个医生纷纷都用不可思议的目光看着我和柳如烟，就这点伤口还需要急救？感受到他们的目光，我尴尬的把自己脸蒙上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这家医院属于柳氏集团旗下的高级私立医院，所以只能由着这位大小姐来。将近一个半小时后，病房内只剩下两人。晨晨喝药吗？晨晨渴了吗？晨晨要喝水吗？要吃苹果吗？冷不冷呀？晨晨理一理我吗？感受着来自他的关怀，我忍不住笑。不用了，你休息吧。哦，这时他才坐了下来了，很乖巧的等待我的命令。我并不想在医院待，于是说道：“伤口包扎好了，我要出院。”柳如烟立即奶凶的制止我的行为：“不行，万一出去又磕着碰着怎么办？万一动作幅度太大，伤口裂开又怎么办？万一裂开之后感染细菌，导致大腿瘫痪，再导致全身瘫痪，这就得不偿失了。所以还是在医院好好待着吧。”我听他说了一席话，原本还没什么，现在倒是有些怕了，怎么感觉他在咒我呢？无奈我又躺回床上，突然想起之前差一点接吻的一幕，氛围安静。柳如烟看着我的脸颊，也是回想起来那一幕，之前明明就差一点就吻到了，太可惜了。终于五分钟后，他先开口了：“晨晨，我跟管理部说了，明天你不用去上班了，就在这里好好休息就行。天色也不早了，要不睡觉吧？”我看了他一眼，可是我睡不着，在这样的环境下根本没有困意。于是柳如烟又想出新招：“那我给你讲睡前故事吧。”他却自顾自地看着手机念叨，十分认真且温柔：“从前有一个睡美人。”我听后眉头一皱，这都800年前的故事了。看我有些不高兴，他很聪明的立即又换了一个故事：白雪公主和她七个小矮人。他连续又讲了五个故事，我没能睡着，反而他自己先倒下了，迷迷糊糊的，漂亮的眸子再也撑不住，小脸枕在了铺盖上。几分钟后，柳如烟进入熟睡状态，她也是真的累了，上了一天的班，如今11点还在这里陪自己，早就该犯困了。我双手轻轻搂住她的细腰，将她慢慢抱了起来，最后放到了床上去。我还是喜欢回家睡，因为家里有抱枕，我有个习惯，不抱着东西睡不着觉。而且今天家里应该还有一些剩饭没放冰箱，不然就馊了。清晨，第一缕阳光照射进病房内，柳如烟蜷缩的姣好身子慢慢张开，像小猫打盹一样伸个懒腰。等看清这是一间病房，她才回想起昨天的事。哎，不对啊，该躺在病床上的人不是我，是顾晨，我怎么把床给占了呀？他一想到这一点又有些自责，明明晨晨才是病人，他居然把病人的床给睡了，还睡了一晚上，感觉房间里空荡荡的。突然间醍醐灌顶，顾晨不见了。他迅速起身，在床底下以及衣柜找了半天都没能找到我。这是一位护士推门而入，他昨天晚上就离开了呀，而且还很关心你呢，叫我不要打扰你。柳如烟当时头脑一阵轰鸣，像是泄了气的皮球一样，一屁股瘫坐在床上。是吗？他这才明白，原来我昨天晚上趁他睡觉的时候就逃走了。可突然又想到什么，眸子一亮又振作起来，随便洗漱一番，拿上手机打车奔去公司。他今天都没穿高跟鞋，因为那实在是太蹩脚了。他来到公司之后慌慌张张的，当看到我那熟悉的侧颜，他才放松下来。顾晨来了，而且很早就坐在工位上认真工作了。我一早来审核，现在审核的视频是小姐姐跳舞的视频，看了有足足半小时。柳如烟见后又吃醋，便悄悄地来到我身后，像是捉迷藏要抓到对方了。她渐渐俯下身子，我点着鼠标，然却感觉到脸上传来温润的触感，一只调皮的小家伙在自己的脸上啄了一口。我扭头看到是他，没想到柳如烟居然搞偷袭，我立刻伸手把脸上的红印擦掉。柳如烟，
你做什么？这么多人看着呢。然而柳无烟却嬉笑道，当然是早安吻了，难道晨晨不喜欢吗？他又歪着小脑袋，我一脸憋屈，我喜欢的锤锤啊。这一幕让公司里的单身狗们一惊，接着便是羡慕不已，纷纷都在议论我的直男行为。柳如烟这才红着小脸走进了办公室，我真拿他没办法，谁叫他是上司呢。柳如烟来到办公室几分钟后才说好心绪进入工作状态，他问了一句秘书，最近公司有什么问题还没解决吗？他身为老板，公司当然还是要放在心上。秘书立即道，总裁，公司马上又要做视频推广了，女模特都找齐了，最近急缺一位男模，之前找的几位要么不合适要么生病了，总裁你看你那里有合适的人选吗？男模。柳如烟听后认真的思索了会，忽然眼前一亮，看向玻璃外，时间一直到中午，所有的干饭人纷纷如脱缰野马一般冲向食堂，然而只有我还在审核最后一条视频。终于视频审核完了，我也起身打算去打饭，公司的福利很不错，中餐西餐样样都有，关键是不要钱。可刚站起来却被一双白皙的小手给按了下去，见状我一呆，这熟悉的剧情，熟悉的套路，扭头一看，果然看到柳如烟令人心动的笑颜。我超，他又是什么时候来到我后面的？难道他真会瞬移吗？我要吃饭，你别扒拉我。哼哼，你不用去食堂了，因为我特地亲自为你准备了一份爱心便当，分量超足，味道超棒哒。接着又将早已准备好的便当放到桌子上，这是一个粉红色的盒子，很适合猛男。透明的盖子内，食物的颜色很是鲜艳，看上去颇有食欲。不用了，既然你那么用心做的，还是你自己吃吧。我抽身又打算离开，然而他就像是调皮的小孩一样，张开双臂围在身前不让我走。不行，这可是我征用食堂，花了三个小时时间才做出来的。你今天谁的饭都不能吃，只能吃我的。我内心呵呵，给你惯的，老子就不吃。顾哥哥，小晨晨，欧尼酱，好歹就尝一口嘛。坚硬的没用，他又来了软的攻势，用双臂抱住我，在我怀里撒娇。我超级无奈，因为我发现柳如烟一旦撒娇，自己的身体就会不受控制的软。下来估计是哪里出毛病了，回头去医院检查一下。见我回到了座位上，他才又嬉皮笑脸了。嘻嘻，尝一口吗？不要。我扭过头不看他，忽然柳如烟想到了一个好点，坏笑道，哼，那你不吃我就亲你一口，直到你吃为止。随后又作势努出鲜红嘴唇，闻言我睁大了眼睛，真的吗？那可太好了，但现在还在公司，人多眼杂的，我无奈投降，我错了，我吃还不行吗？我坐下来后，他便帮忙打开盒子，精致的一幕便更清晰的摆在眼前。最特别的是摆放在最中间的一颗爱心型鸡蛋，鸡蛋的下层又是一些牛肉、香泼菇、老肉、宫保鸡丁、豆芽、番茄、玉米，两边还有几个槽子装满了水果，樱桃、榴莲、车厘子，应有尽有，这简直就是皇家御膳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我看着他的眸子，又仔细的咀嚼了一会，虽然菜很鲜艳，但是实在是没咀嚼出好吃。你是不是没放盐？柳如烟小脸蛋有些失落，搓着小手，那个，我总是笨手笨脚的，所以不敢放盐。他这副自责的样子好可爱，瞬间口里的宫爆鸡丁变甜了，是不是很不好吃？如果这样就算了吧，咱不吃这个了，还是去食堂吃吧。他有些小难过，想要收回盘子留着自己吃，我觉得好笑，伸手给拦住了。还可以，不太难吃，我吃得下去。其实我是骗他的，没放盐都是小事，关键其中还有更奇怪的味道，简直黑暗料理。柳如烟眼眸中满是惊喜，喜欢吃的话，以后我天天给你做。噗，我没忍住喷了一嘴，不用了，我连忙挥手。看我吃的那么香，柳如烟顿时也充满了食欲，她娇躯靠近，晨晨，我也想吃，能喂我吗？我听后主动给她找出一个勺子，反正这么多也吃不完。她瞬间不高兴了，不要，我要叉子，不然我吃你嘴里的也行。嘻嘻，闻言我一惊，你又想间接接吻？好吧好吧，我给你拿叉子。可是她并没及时接过，而是樱桃小嘴一张，我要喂喂。见我翻了一个白眼，她委屈的说道，难道很为难吗？可是昨天我都把虾虾剥开，亲自将肉肉喂给你了呀。这就开始翻旧账，合着是为今天做铺垫了。礼尚往来，似乎也没什么理由拒绝，又不是什么大事。于是我勉强用叉子插起一块牛肉给他递过去，他下一秒红着小脸小嘴一张，兴奋的给含住，原本还挺幸福的柳蛋，当品尝到食物真正的味道时，却突然露出一副苦瓜的表情。好难吃呀，怎么会这么难吃？他开始怀疑人生，这还怎么当一个贤妻良母。见状我一笑，表示无所谓，吃饱了就行。他这才好受了些，见我马上吃完了，于是又将身体凑近了一点，歪着小脑袋看着我。晨晨，公司最近急缺一位男模特，但是我找了好几天都没找到合适的，可直到今天我才发现，我想要找的人其实远在天边近在眼前，男模只需要在摄影棚里摆几个姿势，拍几秒钟的广告就好，干嘛跟我说？见我提到了点子上，柳如烟立刻拍桌子，因为我想邀请你做本公司的男模特，我觉得以你的身材和颜值再适合不过了，而且薪资待遇是审核员的两倍，就答应我吧。我瞪了他一眼，不要，我可不想做什么男模，何况还会推销出去让几亿人看见。原来这边当做的那么精细，是为了求自己当男模，想得美。模特的身高需要1.85米以上，最好要长得像彭于晏，所以只有你超级合适的，再没有比你更合适的人选，求求你了，帮帮我们。夸我也没有用，我又不靠颜值吃饭。我挥了挥手，接着他不服输的放出新招，拍一条广告就有10000块，你真的不要吗？见我摇头，于是又伸出一根手指，那一条广告20000块，就这么定了。柳如烟打算强买强卖，但我却按了按他的额头，忘了告诉你，我对钱不感兴趣。我知道这是他在给自己开小灶，没有任何名气的男模不可能一条几秒的广告费就那么高。我的大手在他的额头上磨杀了一阵，想让他放弃这样的念想，找别人去吧。他感到大手很温暖很舒服，自己变得就像一只听话的小猫，柔软的小脑袋往上蹭。直到我把手拿开之后，他才回过神，感觉被主人戏耍了一般，憋屈着一张小脸，气呼呼的，哼，身为男人一定有让你感兴趣的东西，你既然对
对钱感兴趣，那一定是对女人感兴趣。闻言我一呆，这他喵的什么逻辑？不过好像也没什么问题。他又忽然想到什么，一脸认真的说道，那这样吧，今天晚上我去你家服侍服侍你，这样总可以答应了吧。他语气中有些小窃喜，什么鬼，怎么感觉还是他赚了呢？明明是个女总裁却说出这样害臊的话，这让我有些疑惑。服侍，他点头又很单纯的回复，当然是打扮成动漫人物的样子，给你打扫卫生，再捏捏腿捶捶背了，你们宅男不就喜欢这样吗？我一脸无语的看着他，这些都是谁告诉他的？而且我什么时候就成了宅男了？柳如烟的小脑袋瓜又想到什么，扭捏含羞地道，当然如果你没忍住想对我做什么过分的事情也不是不可以，嘻嘻。说到这里他眼神又快速的闪躲，并将小脸用小手捂了起来，语气开始还挺委屈，但是到后面居然能听出他略有期待的笑声。见状我翻了个白眼，斩钉截铁道，不需要，几颗花生给你喝成这样，那你想要什么？柳如烟又揣着胸，居然这么多诱惑摆在他面前都无动于衷，正常上班就行。我毫不犹豫回复，求求你了吗？柳如烟又开始抱住我的手臂撒娇，声音软软的，小手摇呀摇，好玩极了。好吧，真拿你没办法。那什么时候开始拍摄？需要换衣服吗？还有最后正常结工资就行了。柳如烟这才撒娇抽回手，想躺在我怀里却被推住了额头，还是嬉笑道，好耶，终于搞定晨晨了。他其实挺苦恼的，这样的机会别人求都求不来，但放在我这里却还要撒娇卖萌才肯勉强答应。吃完午餐我帮他把碗给洗干净，并且嘱咐下次不准做了。时间一晃来到下午三点，女总裁再次出现在众人面前，又来到我身边，轻轻地抓住我的衣角，一起前往摄影棚。摄影棚很大，可以说是三个大办公室结合，其中摆着衣服、道具、摄像机以及化妆台。在员工面前，柳如烟又露出严肃的神态，交代了我是男模的事情。之后我便被拉去补妆换衣服，我只想快点结束，回去继续审核视频看美女。换好衣服，等我披着西装的身影出现在众人面前时，旋即惊艳当场。原本就男人味十足的我，这番打扮更是夺人眼球，瞬间成了全场焦点，迷倒现场一大片迷妹。柳如烟眼里也泛出了足足的花痴相，满眼皆是桃心，更甚至舌头舔着嘴角，仿佛我是美味的食物，简直比模特还模特。我有些害怕，紧了紧衣服，随后按照摄影师的招呼，与一位漂亮的女模站在一块。这位女模还是一位网红，公司花了些钱请这样的人来拍摄，这样广告效果能更好。同时周围还有几位身材不错、颜值一般的女模男模做行走背景。林瑶是属于一眼惊艳的那种类型，但是不宜久看，看久了也会觉得乏然无味。虽然是网红模特，但我过去压根就没看到过，可能是穿越过来给忘了。林瑶看了一眼眼前的男人，眼里满是金光，咬了咬嘴唇。原本她并不屑于拍摄这种广告任务，也不会正眼看某一位男人。不过眼前这一位倒是别出心裁，令人垂涎欲滴。随后两人穿着一身华丽的衣裳，听着摄影师指挥，你需要把林瑶抱起来，完成一次假亲即可。我有些疑惑，这钱还真不好挣，居然还要亲别人，假亲太难了，要不然真亲吧。但我还是本能的躲了躲，可林瑶却故意靠近。我下意识看向柳如烟，果然看到她生气的小表情，没想到剧本是这样，当即后悔了。可爱小脸一副窘态，不知道剧本的她，原本以为最多牵个手就行了，结果呢？她这是傻到花钱把顾晨送给别人啊！万一不小心顾晨初吻没了怎么办？她越想越害怕，幽怨的看着摄影师。摄影师感受到背后一凉，挠了挠头，心想着不是总裁要的最好效果吗？还没人喊开始，林瑶却想要直接搂住我，我们开始吧。她很激动，从没见过比彭于晏帅的男人，她已经等不及了。柳如烟见此，慌忙的在柜子寻找，咦，我刀呢？我还没反应就被他抱住，看眼前的女人闭上眼睛，嘴唇就要压来，这也不像要假亲的样子。忽然一道尖锐的声音响起，住口！林瑶被吓一跳，立刻下来，回头一看，竟是柳如烟，气红了脸。摄影师，换人！柳如烟低声道，走了上去。摄影师懵了，刘总，换谁？还有现在可是关键时刻，我们上哪去找人呢？他很无奈，而柳如烟却抿起了漂亮的嘴角，把林瑶换了。我觉得他不太合适，我自己来吧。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？林瑶傻了，不过根本不敢与他对视。柳如烟此时的目光超级凶，只好低着头走过去。他很失望，好不容易看到一个比彭于晏还帅的男人，然却被总裁给抢了。我眨了几下眼眸，柳如烟，别闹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我能不知道他是什么想法？我才不答应嘞！然而柳如烟立刻叉着腰，一副吃醋的样子，奶凶奶凶的说道：“哼，难不成你真想跟他亲吗？不都说了吗？是假亲。”我无奈解释道：“不管不管，我不同意。”柳如烟见我说的这么有道理，顿时也找不到其他理由，开始耍赖了，在原地将小脑袋摇得像拨浪鼓一样，十足的小孩子气。然后又不经过同意，一个飞跃就跳到了我身上，给了我一个大大的熊抱。我们准备好了，快开始拍摄吧！柳如烟面朝着我，超级期待的模样。我有些无奈，心想算了，跟谁拍不是拍？而且为什么与他抱在一块会更心安一点？应该是错觉吧？所有人都震惊在当场，这总裁怕是有多重人格分裂吧，面对他们就是猛兽人格，面对顾晨就像一只刚出生的小猫一样。而且这狗粮好，我对上少女的眼睛，试探性的伸出双手抱住她，因为如果再不抱住她的娇小身躯就要滑下来，还得把自己的脖子给勒疼。记住是假亲，你要敢乱来我就……柳如烟立刻不乐意，能借着这个机会对他乱来一次，何乐而不为？他瞪着一双美眸，堵着小腮帮子，你就干嘛？看着他这小孩子的模样，我根本就生不起气，下意识道，就打你屁屁。哼，柳如烟哼哼唧唧，不过还是有点害怕，毕竟我的手那么大。拍摄就这么稀里糊涂的开始了，女总裁的衣服也并没有换。摄影师发现这样的视频效果更好，简直是绝配。他循循善诱指挥道，麻烦再近一点，对，再近一点，对，很好。听着指导，柳如烟嘴角翘翘，微眯着眸子嘟着嫩唇，而我却满脸黑线，怎么感觉摄影师在搞我？看着眼前鲜活的唇瓣靠近。
性，只有咫尺之隔。我无奈将头向后仰来躲避，他果然要真亲。柳如烟见半天没吻到东西，睁开眸子，再将脑袋用力一点，氛围很安静，都能听到柳如烟小鹿乱撞的声音，就差一点点了。所有人都在见证那一时刻，连古板的摄影师都不再关注拍摄进度，因为这两人好般配。嘻嘻，沉沉的初吻马上就是我的了，好爷，内心想着。然而一只手指头却挡在了两张唇瓣之间。柳如烟，你想得美。沉沉，还在拍摄呢，你居然敢不配合我。见状我一笑，好险，幸好没亲到。柳如烟见状也不矜持了，直接将身体压了过去，结果他力气太大，我无奈只能将脸侧过去，最后被迫让他亲到了洁白干净的侧脸。他气坏了，合着酝酿了半天只亲到侧脸，奶奶个腿。呜，沉沉你耍赖，是你先耍赖的，你个小赖皮。此时我还没意识到自己的声音已经变得越来越温柔了。下午五点，夕阳西下，今天并没有加班，我愉快的拿上东西走了。这时办公室里的柳如烟也提前忙完了手里的事，跑出来找我，可来到座位区没见我的人影，左右眺望也没看到我。他忽然间有些小失望，走得好快，就不能等等人家吗？臭直男，他气哼哼的埋怨道，脚丫子在地上跺了跺。而我的同事看到这一幕，赶紧替离开我鼓了一句，左才，他去了图书室，说要陶冶情操。柳如烟对他点点头，随后如一只小兔子一样蹦蹦跳跳的出了门。柳如烟很快来到了图书室，在玻璃大门探了探脑袋，像是在跟我玩捉迷藏似的。可这里并没有其他人，除了坐在一张长椅上认真的翻阅书籍的我。看到目标之后，他欣喜的走入大门，一边走一边注视我。为了防止被发现，他从最近的书架栏抽了一本书挡在面前。他的脚步越走越近，很快我的眼角余光看到了柳如烟，嘴角勾了勾，依然没有抬头。来到我跟前，他终于忍不住开口了，哎呀，晨晨，好巧啊，下班了居然还能在这里碰到你，你为什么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？我也是来看书的呀，难道我是跟着你来的吗？我才没那么无聊呢，他自言自语道。我就像看一个憨憨一样看着他。柳如烟有些绷不住脸，把手里的书抓得更紧，真搭，不信你看，我手里有书可以作证。我正巧看了看他手里的书，哟，柳总裁真有情趣啊，竟然看这种书，真是人不可貌相。